海巡和警消人员在沿海边不断的搜索，一名43岁林姓钓客1号下午来到北港西出海口，搭乘保利龙船进行捕鱼，疑似在船上站立移动的过程中重心不稳，整个人被强风吹落海。其他钓客目睹这惊悚的过程，立即打电话求救，相关单位立刻出动救援，但过了1天，依旧没有发现男子身影。我是他堂嫂，堂嫂一起过来，一起过来集气加油嘛。就是看看能不能找得到。爱到贵了。月啦，就他跟他老婆，然后还有小 baby 啊。亲友守在岸边着急不已，不愿放弃任何一丝希望。而男子当时搭乘的保利龙船已经拖回岸边，海巡人员也不放弃，持续进行搜索，期盼能够尽快的平安找到人。同时也提醒民众，从事海上活动除了要到合法的场域，务必要注意自身安全，避免不必要的意外发生。